好丑一个咪咪。你呢？我操，八嘎！哦，八嘎猫。八嘎。小老鼠，他们都说你是小老鼠，过来，给他们看看你是老鼠吗？你小玩意长得跟小爸不是？咪咪，咪咪你也太可爱了。它上半身的蓝色刚好蔓延到鼻子上，和下半身的纯白色拼接在一起，简直和黑猫警长一模一样。不，咪咪，哦，好丑，好丑一个咪咪。俺也一样。喵喵喵！哦，那个猪鼻子，长得好像我姐夫。妙生，你在这里干什么？妙生，你好丑啊，妙生！长长的毛发看起来既潦草又帅气，仿佛一个在外流浪多年、不修边幅的中年侠客，浑身还带着淡淡的忧郁气息。有人这么可爱，小猫咪。我操，小猫咪！我操，8个猫！你怎么戴面具啊？你怎么长这个样子呀？好像是拼接了梨花和橘猫的花色，嘴巴上的一抹黑色，看起来就像是戴了一个黑口罩。好家伙，妥妥的一个猫界的小四川。不得不说，你这8字刘海真显脸瘦，还有另一只齐刘海。好家伙，你俩这发型还真有时代感了，干脆做姐妹吧。